那个徐凤梅经理人当成品质型的，把三个古籍跟历史记录摆在一起。那第二点，刚刚苏主任也提到说，这个有关于外观哦，那这个我们也看了很多国外大学跟欧洲的很多城堡跟教堂，我们也同意建筑系的建议，我们会把外观再修正，成为比较尖哦，因为我们当初也考虑那个声学的问题，那个钟声能突出，所以会有个突兀的一个外观，所以我们会修正。我们答应当初张主任、张公正主任也到我们会馆也去研究。那原先这个案子就是从我们这个蔡仁辉院长开始，三年前开始作为到现在，所以我们逐步在修正。那至于这个三位校长，在每次到世界各地的校友会，都把这个钟楼作为联合大未来100年的重大建筑，这个是联系学校跟校友之间的一种精神象征。所以也麻烦各位委员预审这个事情，因为我们这个已经启动3年，有很多80几岁的校友，他们接下来接着在等这个动土的那一天。也感谢各位，谢谢各位委员预审，谢谢。那我想还是请每个大号就以上委员的意见好，再做一些必要的一些事情可以修正好，谢谢。主席，不好意思，我们很快放一个我们那个这个动画。好，时间已经到了，好，我们那个结束一下了，好，不好意思，问好，请出来。再把书面的资料来给你们，好不好？委员的审议的结论的书面资料。红楼，红楼，对对对对对对。啊，一个纪念，那这个我们看对红楼破坏性，就是职业破坏了，景观的背景，对。但是它包括那个破坏，包括了建筑物本身，也包括了景观，所以这个位置是大家的。好，谢谢，我们继续下一道。审议案五案由历史建筑玻璃路餐厅扩大保存范围审议案。案由历史建筑玻璃路餐厅扩大保存范围审议案提起审议。依据《文化资产保存法》第18条《历史建筑纪念建筑登录废止审查及补助办法》。办理情形一，玻璃路餐厅本店于1995年5月17日公告为历史建筑，保存范围为玻璃路3号名称建物地面及第一进的木行，并维持室内原有整体风格。公告详附件一。办理情形二，本局于1996年4月4日召开历史建筑范围认定会刊。会刊记录详附件二，并经1996年4月27日本市文资会第9次会议决议。请委员详参附件三。办理情形三，1998年6月5日，中市张建筑师来函表示，为维持玻璃路餐厅之完整性及永续发展考量，餐厅负责人暨所有权人希望保存范围包含目前餐厅整理范围，以利为未来维护整建及餐厅经营所需。来函详附件四。办理情形四。本局1998年6月23日召开历史建筑玻璃路餐厅建管事宜及保存范围会刊，会刊结论请委员详参附件五。那专案小组办理情形五，所有权人委托中市张建筑师事务所2007年3月26日提送申请表。本局于2007年4月18日办理历史建筑玻璃路保存范围审查专案小组会刊，出席委员包含李前阳委员、詹天全委员、刘淑英委员及孙英明委员。会刊结论为：本次历史建筑玻璃路餐厅保存范围审查专案小组会刊，经委员综合讨论，同意以建物坐落地号本市大同区迪化段一小段68/1/69/70D号为保存范围。后续将会诊续送本委员会审议参考。会刊记录详附件六。
情形六，专案小组委员意见，请详纸本资料。这是95年的历史建筑公告，然后这是地籍地形图的部分。那这之前95年公告的时候，它是只有68、69、70地号。那经过68地号有经过分割，所以就是只有把68号多分割一个68之1地号。那这个是建物资讯的部分，门牌为大同区民生西路314号，那坐落的地号为迪化段一小段68之1，那相对应的建号是853建号。那此建号建物位于临房门牌号码312号的第二进，经确认与312号非同所有权人，为地震资料登载此建号门牌人为312号，另地震资料登载建物层数为仅为1层，实际层数为3层。那后续待会深色单位会有另有简报说明。然后迪化段一小段69及70地号对应的建号是953及908建号，那908建号为历史建筑第一进，953建号为第二进。这个是建物的314号的剖面图，那我们可以看到第一进有可以看到第一进天井，第二进的个别位置。那九十五年公告的部分是只有玻璃路餐厅的商号名称及建物立面及第一进木行，室内原有整体风格。那96年的第9次文资会决议整体的范围的部分是314号的第一进及第二进的第一及第二层，还有312号后段2楼的部分。那待会会有平面图。天井旁的楼梯及墙面及后院侧面的装饰艺术和水池。那98年的保存会刊的结论是314号3楼第一进跟第二进相请补充相关历史资料，还有312号1楼厨房的保存理由。这个是1楼保存范围的平面图。然后这个是2楼保存范围平面图跟3楼保存平面图。好，这是现况照片的部分，建物立面及餐厅招牌。然后一楼室内的装修与造型天花，二进门旁边右手边可以看到是天井的部分。然后这是2楼室内设计，然后2楼通往3楼的造型楼梯。然后这是3楼住宅新旧部分，然后还有后院马赛克装置艺术的部分。你请同意变更玻璃路餐厅本店历史建筑本体范围、公告事项、名称、玻璃路餐厅种类、商店位置或地址，台北市大同区民生西路314号，历史建筑及其所建筑土地范围之面积及地号，历史建筑本体为民生西路314号建筑本体，建物为迪化段一小段853、908、953建号，建筑物坐落土地为同小段68之1、69、70地号等势必土地，实际保存面积需以保存范围实测数据为准。变更理由及法令依据，餐厅住宅应视为不可分割的有机体，为维持玻璃路餐厅的完整性，并考量建物整体之管理维护与使用，同意扩大历史建筑本体范围。二、符合历史建筑经验建筑登录废止审查及辅助办法第二条一项第三款登录基准，本案提请本委员会审议，并依审议决议办理后续。那我们请深色单位。各位好，那个中山建筑师事务所呢，带那个餐厅来跟各位做以下的简报。那这个刚刚那个陈班长有提到我们是在那个90年的时候就已经公告成为那个历史建筑。那当初的那个定夺土地的范围呢，就是68、69跟70地号。那原来的那个登录的公告呢，是说保存范围叫做商号名称，然后建筑物立面跟第一进的木行楼维持
那定着土地的范围基本上就是整个国立现代看到的范围。那因为这样子的公告呢，造成的那个后续呢，因为我们在柏林路在做修复跟在利用的时候呢，事实上我们在2010年就通过了营运计划，但是因为原来的公告它的保存范围这件事情呢，变成是在建筑物空间上面的认定的问题，就是并不是整栋建筑物然后一起去适用那个文字法。而是说它有个楼层，还有它旁边的一些其他的一些那个厨房的这些必要的附属空间呢，被切割开来。然后，再往下，对，那根据我们这一次呢，我们事务所呢来重新检视它的文化资产价值。那基本上呢，在1995年公告的时候的文化资产价值呢，我们的并没有建议它去做更动，那我们只是重新再厘清了它符合的那个文字法国际废纸跟再用复办法的相关的一些内容。所以这一次呢，我们会建立这个登录的范围呢，直接就是保存的范围就是整个建筑物它所坐落的地号。那这个68之1呢，其实是因为那个风化特定区专用的这个特定区的计划呢，再重新分割出来的。所以事实上这一次再加的这一笔地号呢，并没有增加原来的那个范围。那现在所有的那个总土地的那个资料跟面积的部分呢，我们也一并在资料上面有所呈现。那刚刚那个陈范同仁有提到，就是因为我们这个房子有部分的空间在他现在的登记的资料只有1层楼，那这个也是因为产权在登记的时候没有特别注意到，所以我们受委托单位我们认为呢，应该会在后续的再利用的公益计划里面呢，会在那个土地资料的部分呢，让把它补正到符合现况的这个程度的时候，然后再去提送营运计划，然后那个申请的使用许可。那以上，然后请各位委员指正。真的北岸各位委员不要指教。我想请问一下，当然我都听到说明了，而且大家觉得是不是公费及不必要？怎么样的不必要？是因为你要另立新的文字法是吗？因为你是历史大稻埕历史街区的那个恢复的当时的，因为当时我们也是经过很多次的审查，还有关于都审。就是荣幸你们也都拿到了，对不对？那现在你们增加的目的是什么？因为当时你们有做一个这个每一次都审都会有历史建筑的事业的规划，请问你们之前的状况怎么样？可不可以说明一下？跟我报告嘛，那个因为之前按照那个大稻埕风化特定专区的那个计划，然后我们已经做好了修复，然后包含那个刚刚提到连容积的部分都已经处理了。那但是在申请使用许可的这件事情上面，因为原来的范围的认定，原来范围的认定就只有那个四庄，然后那个就是变成附属的空间都不在范围内，所以我们在2011年通过了营运计划，但是到现在还没有办法拿到使用许可，因为那个房子在认定上面是被切割的。那所以呢，我们这次提醒就是整个扩大指定，就是全部的地区范围，就是第一个就是适用新版的那个营运计划的那个办法，然后我们再重新检讨，然后我们希望能够按照新版的计划，我们再直接取得合法使用。不然现在营运计划通过，但是我们因为房子被就是在认定上面被切割，所以我们取得不到那个使用许可，那这个负债后续的再利用上面会有一些困扰。但是你还是没有回答我的这个第四事业维护计划，其实对社区会有一些连接跟服务，因为不发区的没有长官在社区，那你们做的是什么？但是你要等你这一次过了以后，你才会彻底的要做。跟委员报告，我是业主代表。那今天就是针对老师提的这个部分哈，目前我们当然就是说在跟社区的连接，我们跟持续的哈，跟这个我们相关周边的这些学校啊，或者是相关的团体啊，都有在进行一些新餐饮食啊，或者是古迹的这些导览啊等等，这个我们都有在配合这样的活动。但是我们没有办法，就是说我们之前有拟了很多，例如说开放的时间或什么，但是因为
我们这个还没有拿到使用执照，所以我们也不敢去说真正的来提供公益的使用，因为这可能会有权责上面的问题。那特别就是因为经过文资法的修正，所以在这个部分可能还是之前提给那个都是都发局的这个相关事业的这个维护计划哈，我们持续有在私的部分有在进行，但是在公的部分，因为受限于还没有拿到执照的部分，所以在这个部分还没有办法大力去推动。那也请老师们谅解，那未来当然我们会按照计划去进行。这个可能当年哦给一半哦，那后面我不晓得是不是有改建的那个需求，所以现在。我这把也大概可能给前面一半给他那个使用许可，后面没有，后面他也拿不到，用正常管道拿不到，所以还是希望他可以全部给他，让他们处理好，让以后也没借口。好，这是我同意在我们那一点通过。好，谢谢。第二六案由历史建筑国立历史博物馆本地保存范围确认审议案。本案依据文字法第十八条历史建筑纪念建筑登录废止考察及补助办法，办理情形说明。国立历史博物馆那以下简称史博物馆，是在1996年2月9号公告登录为历史建筑。相关的公告资料请委员详参附建议。公告的保存范围是建筑物本体的范围，不含增建违建的部分。那就是说在公告的附件地级地形图的这里，当初是框取这个历史博物馆中央栋的区域为保存范围，那历史建筑的本体呢是如何定位厘清。那再来是国立历史博物馆修复再利用计划，本局是在106年8月28号成立备查，那史博物馆也依据这个修复再利用计划办理规划设计，并且是以全栋为规划的范围。但是因为历史建筑这个历史建筑的本体范围并没有实质的界定，所以本局在107年1月24号邀请李前南委员、蔡元南委员、薛廷委员、苏云委员召开这个建筑物本体保存范围确认的现场会勘。委员是建议呢，建物本体的保存范围应以林伯年建筑师是设计为依据，并将四楼两侧塔楼违建屋顶铁皮钢架的增建办理拆除。那这个恢复后的原貌呢的建筑物整体就是历史建筑的保存范围。会议记录请委员详参附建议。那本案拟依专案小组建议修正历史建筑本体范围，那就修正地级地形图，修正后的历史建筑本体范围跟现行公告文字的内容还有登录事项无违，所以没有调整现行公告文字的必要，仅需修正公告附件的地级地形图。那这是会开的时候委员建议有关违建或增建部分要拆除的这个照片。那这次本次要修正公告的附件，那修正地级地形图，那也就是历史建筑的本体就是橘色的框框。那本案提请审议会审议，并依审议决议办理后续公告修正。建号的楼地板面积就是全栋保存，大概是这样子的说明。
是当时这个登录的范围啊比较奇怪，我们很少说一个国号不含真建为建筑物，这是当然不含，这肯定吧。但我是建议是不是能够把这个国号打掉，因为他现在修建完了以后就没有了。我们在一个国号也很奇怪。那其他的很多的古籍，当然你像陈瑞基古宅，那反那个违建是一大堆，但我们还是本地办法，那我们可以明确知道。那这个本来就不含这个违建物，但是他们把混淆了，认为好像两个侧面是原址，啊，侧面还是原址，所以我想只要把这个括号也拿掉，我就个人看法。好，各位没还没有其他指教，那我们是不是根据薛老师的意见做修正后通过？好，谢谢。立案期按由历史建筑国立历史博物馆修复再利用暨规划设计审查案。依据文字法第二十四条，古迹修复及再利用办法第十三条，办理情形说明。就是1996年2月9日公告为历史建筑。那修复再利用计划经106年8月28日同意备查，请委员详参附件一、附件二。那国立历史博物馆，那以下简称史博馆，是106年6月9日委托办理修复再利用的规划设计及建造。那这次的规划设计呢，主要是包括一些违建增建物的拆除，还有一些庭园的修复，还有一些行作入口、服务空间、增建地下一楼含电梯、三楼修复跟回廊、通廊等等。那史博馆是请本局推派文资委员协助办理书图审查。那本局推派委员以后，那由史博馆邀请李前朗委员、薛勤委员、詹天全委员、蔡元良委员、庄中正等委员组成专案小组，那分别召开两次审查会议。那委员除对设计方案有提供意见以外，有关消防安全耐震评估跟结构补强也请设计单位补充说明。那请委员详参两次的会议记录。史博馆在107年1月23日也提供规划设计书图修正后的自本局，那今天也有把这个规划设计书图呢，那提供给委员参考。那这次的修复工程呢，有新增地下入口，那因为涉及植物园的遗址，那史博馆呢，有办理这部分的修复再利用基地调查的遗址发掘计划。那计划呢，有在107年1月15日提送本市文资委员会第101次的审查，那决议审查是通过的。那请委员详参附件四。遗址发掘的成果报告，本局也在107年6月8日办理备查。那依成果报告书呢，是建议未来历史博物馆前庭地下室出入口新建工程，开挖遗址深度如果扰及文化层时，需于工程进行前进行考古遗址发掘抢救，抢救发掘及开挖期间那进行监看。若监看工程期间发现遗物或遗留，就依文字法办理。所以本案就依古迹修复再利用办法第十三、第十九条规定，那有关国立历史博物馆修复再利用规划设计方案，提请本审议会审查。那应依审查决议办理后续修复再利用规划。那后续呢，就请史博馆说明历史博物馆修复再利用设计方案。谢谢。好。史博馆需要会是的，主席、各位委员，我是新任的国立历史博物馆馆长廖信典啊。那么为这件事情表示慎重，我们今天特别前来跟委员致意。那历史博物馆1955年开始到现在已经63年，那63年来63000多件的宝物在馆里面啊，加上人员已经呢不堪负荷。那么因此利用这个博物馆升级计划，我们因此呢有机会可以建一个这个储藏库，
那并且呢在本馆做一些修复，以因应未来我们台北市文化旅游跟未来博物馆等等各种不同的竞争。那以上呢我们建筑师这边有一些简要的报告，那请各位委员支持，感谢。主席、各位委员，那我代表团队，然后对以下的那个设计做了非常简要的说明。我想今天大概是就整个那个接下来那个修复设计的那个方向跟原则，然后请我们的审议，我们快一下。那你先看，接下来你待会就整个那个从整体修复再利用的这个定位跟它的那个规划的原则，包括你现在修复那个修复跟修复设计的这些说明，包括整个几次的审查的意见的回应啊，包括说整个设计的构想做一个非常简要的说明，这样子。那我想整个那个规划设计是一直和代表建筑师在做的整体的那个修复再利用的计划书中的几个原则在进行。那第一个当然是对文化资产的修复跟它的那个维护的经验，就希望说它能够保持当初文化资产的价值，并非是一个静态的当时代完全的复原。那第二个其实非常重要，就是说能够采用一个新旧共存的一个，然后更考量这个时代的需要所产生的一些跟历史建筑的对话跟未来使用的方向。那第三个当然是对接下来整个建筑的包括结构、包括物理条件等等这些设备系统，通过这次的更新，可以符合现在的一个博物馆所需要的所有需求跟设备，这样下。那所以整个那个修复再利用的设计说明，大概除了对整体的历史建筑的这些因为一些设施的需要做的一些局部的增建，大家会做说明以外跟改建以外，那接下来其实对整个建筑物的非常重要的这些外观，包括屋瓦，包括这些所有的这些套售等等这些包括梁房这些所有的细部，希望做整体的修复，恢复的当初整个1975年修建完整的整体的面貌，这样子。好，那我想几次的那个文字那个审查，其实那个委员非常多宝贵的意见，然后我们大概也都在会表达回复的，请委员参与。再往下，好，那我想整个那个史博馆这个建筑的这个基本结构，我非常简要的说明。我想这是史博馆的位置，那旁边是艺教馆，这个是那个理事所的办公室跟他的实验室。那这个是旧台艺术社区，史博馆接下来希望能够再利用，形成一个跟史博馆非常重要的一个建筑群，跟整个那个博物馆运作的非常重要的一个群体。再往下。那我们知道史博馆实际上在整个植物园或者我们旧村的这个南海学院区域的区块，然后这现在是捷运万大线现在在施工的一个路线，然后这接下来捷运站停在这个位置上，再往下。那我们如果看整个环境跟历史涵构，可以知道事实上整个史博馆跟那个理事所中间，实际上这是之前这个所谓博爱路的这个刚转路的一个端点，再往下。那我想整个史博馆的建筑群的那个整体规划跟我想非常重要的不只是建筑本身，也就是说通过这次的规划可以对整个周遭的环境做一个清楚的梳理，我想是一个其实更重要的事情。也就是说那个整个南海学院的这些建筑群的这个前面的开放空间，那我们知道现在前面这些开放都开始在把围墙打开了，开始形成它的公共性。那史博馆前面的这一块如果可以把整个围墙打开来之后，包括说建筑体跟接下来这个关系跟它的机能，可以跟这个区块形成一个非常完整的一个机能，我想对这个区域开放性非常重要。另外是说，那个现在在馆长的那个协助之下，是我们现在积极跟理事所这边在协调，把他们现在其实已经拆掉，那接下来要在原地复旧的这个实验大楼，如果可以整个移植到西边来的话，事实上这整个。这个公共空间的形状会形成非常完整的一个都市的开放空间，那包括对这个周边的这个地方，请委员就这个计划进行审议。各位委员有没有其他指教？好，如果没有的话，谢谢各位对本案支持，我们本案暂通过，谢谢。好，请各位再给我们5分钟，我们最后一个临时动议案。